Hello，欢迎到第二课前期工作准备。首先，等一下，首先注册今日头条。手机多的可以直接多账号操作，但是建议是最好一机一卡，不要用 WiFi，因为你批量的话容易被检测到你是批量操作，容易把你号封了。然后比特浏览器呢，可以批量多打开多个网页或者选择 IP 代理。我以这个，就比如这个比特浏览器，你们百度，我给你百度，等一下。给你们百度一下，比特浏览器，接收比特指纹浏览器就这个，好，自己下载就行了。新用户每个人有免费10个窗口，基本够用了。如果你想多开的话，就是需要开他会员，但是尽量不用开。会员是50一个月，我看一下，记得他是50一个月会员，对，50一个月的，不用开。然后代理呢，它主要是它可以用代理 IP，一个窗口一个网页一个代理 IP 的，这很方便。你看，代理 IP 管理，这是我自己的 IP。如果你们想用的话，自己去淘宝去购买那个什么呃，购买那个 SOCK SOSK5的 SK5 IP，直接去淘宝自己搜吧，自己去买，然后就买行了。它应该在一个 IP 在8块到10块左右，自己去买就行了，我不推荐了。好，回到主题。然后个人资料介绍，头像推荐，在小红书寻找好看的女生头像，不要用卡通或者另类头像，比如什么风景照啊、什么百合图这些不要用。女生头像会不让很多人反感，因为会有亲近感。用男生的话就没那么，就会让人有戒备心。女生呢会让有人有包容感、亲近感。在小红书直接搜索女生头像，然后找个好看点的，尽量露脸的比较好。然后找点量高的，最高哪些比较好啊？这种就可以，直接点开，是有点糊无所谓，因为手机的话它看不清楚那些，下载就行了，下载就可以。然后它是没有水印的，这可以用就行了，直接上传就行了，没有水印。然后之后昵称，我推荐是历史类文章，因为它比较好写，也不容易违规。因为用 AI 嘛，AI 软件它会写的是有史有据的，不会违规让你胡编乱造。哎，怎么回事？哎，等一下。好啊，历史类的，比如什么某某笔译，你的名字、你的网名某某笔译，或某某说历史、某某洞察者都可以，或者你直接或者搜人家的什么揭秘历史啊，这样说啊都可以，什么说史啊这些都可以，看你自己怎么写。介绍呢是大家好，我是，然后你的网名某某某某，一个痴迷于历史长河的探索者，我致力于用生动的文字、精彩的故事，将那些尘封的历史画卷重现咱历史名下，这些巴拉巴拉抄就行了。你不会写就直接抄我的，然后要不你就直接抄人家的这些记简介的，他们都有写有的，以古为镜，可知兴替，这都可以自己抄就行了。背景图呢，最好用大气简洁的图片，或者直接用系统默认就行了，不要搞花里胡哨的，因为人家这样反感。像电脑的话它看不到，手机的话它直接就可以看，就是一种默认的那种图片，不那么花里胡哨。然后文章像素度对比网，这个就是把你要翻的那个文章放这里，然后把 AI 写完了放这里，然后对比一下像素度，低于50以下就可以用了。然后 AI 软件推荐是 AI 软件豆包，
你看豆包写的，现在豆包比那个什么 ChatGPT 3.5比较好用，3.5你还要翻墙出去，搭梯子，这个就不用，这个直接就用就行了。像我就之前用那个百度的文心一言，不开会员不开4.0的不好用，它免费的没有豆包的好用，尽量还是用豆包吧。或者你有好的 AI 软件都可以，我不推荐别的 AI，因为豆包是免费的，收费的我不推荐了，自己去找。好，这节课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。